所以王毅的话不过就在暗示，中国千变万变，就是不会实现民主化，就是不会人民权利不会还政于民，不让中国人民有选举权和被选举权，不让中国人民赢得言论自由、新闻自由和司法独立。共产党就是要拿政，而就是要实行一党专政，甚至在一党专政内部就是要实现所谓的一人独裁。所以一党之师、一己之师，不仅是妨碍了中美关系的发展，而且直接妨碍了中国的人民，妨碍了中华民族、中国人民的长远的福祉。王毅前段时间才疯狂的咒骂蓬佩奥和美国的这个政策，现在又开始说软话、下软蛋，而且提出3项建议，是为了继续对话，就说什么叫做合作的清单，还有什么在法律上进行合作。但是美国显然不会在上当，因为中国的时候好话说尽，坏事做绝。他这个得势的时候他是压倒对方，但是稍微处于弱势被动的时候，他就要下软蛋，这叫战略欺诈。这是美国很多这个专家学者指出的，中共过去40多年对美国和国际社会的战略欺诈，对其他国家也是如此。比如说，印度现在就不再相信中共的谈判、对话或者是协议，也不再相信中共的示弱示软。那么最近据说经过第3次军长级会谈之后，双方互测。不过有意思的是，中共共军的后撤是2公里，而印度的后撤是1.5公里。为什么会差0.5公里？那就是因为从5月份以来，是中共首先越过了原先的实际控制线，进入印度的实际控制线，占了0.5公里。所以说现在中共退得多。